螺丝刀手中拿，就想去你家修点啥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云。我们今天来修这个联想7216的一体机，接通电源。哎，爆炸了！打开电源开关。开机预热正常。声音不对。无法扫描 AF。然后我们把机器断掉。像这种情况，简单，要么排线，要么扫描头。再次把电源打开。扫描头会动一下啊，然后亮光检测这个白板，看，它没有亮光。有很多人说是扫描头或者电机，如果这个扫描头能来回走动，就跟电机一点关系没有。我们要看这扫描头这光啊，红、黄、绿、蓝，如果它没有这个光，说明就是扫描头或者排线。扫描头的面大啊，所以说就把这个故障跟大家说一下吧。遇到这种情况的话，先看扫描头动不动，如果动，跟电机没关系，你就换排线或者扫描头就完事儿。好了，小云，今天视频就和大家分享这里，拜拜。